这才是最厉害的男人。他硬是用一台废旧冰箱为自己在野外打造了一个家，内部甚至能轻松容纳一家3口居住。事情的起因是这天姆斯亚像往常一样在野外巡山时，意外发现了一台废弃已久的冰箱。他小心翼翼地打开查看里面是否有生物存在，在确认安全后，脑中突然闪过一个特别的想法，便立刻费劲巴拉地将冰箱拖走。他的脚步最终停在了去年搭建庇护所的地方，这里常年经受风吹日晒雨淋，周围墙体早已变形甚至坍塌，若要再次入住，还得先进行一番清理。此外，他之前就觉得内部空间有些过于狭窄，住起来颇为压抑，因此拓展空间也成了这次搭建工作的一部分。令他没想到的是，顶部的泥土虽然松软，但底部却十分坚硬，难以开凿。仅仅是将睡觉的土台周围扩宽几十厘米，就已经让他累得口干舌燥。好在今天出门时带了几瓶清爽的饮料，一口下肚，瞬间又变得活力满满。随后拿起手锯3两下就收集来了几根小木棍，架设在墙体顶部，搭配着野生麻绳来捆绑固定，搭建出一个网格状的屋顶框架。因为密封材料只是一些短小的干草条而已，它们被依次有序地铺设在框架上。铺设时必须确保缝隙不能过大，否则便难以抵挡这山间的风雪。考虑到干草材质较轻，容易被大风刮跑，于是姆斯亚便找来几大坨雪块，用喷枪耐心地将其融化成水。他打算搅拌些粘土来加固屋顶结构，只需直接涂抹在干草条上即可。待粘土干燥后，便能与干草紧密结合，形成一层坚实的保护罩，不仅能有效抵御强风，还能增强屋顶的安全性能。最后，他又从附近薅来一大袋蓬松的杂草，转而铺设在粘土层之上，让屋顶与周围环境融为一体，保管让人走过也不会被发现。只是突如其来的降温打得姆斯亚措手不及，他迅速在壁炉里重新升起了火堆，这样既能提前驱散小屋里的湿潮气，又能让身体暖和起来。而且这次他还特意准备了一些木板，只要沿着土台铺设一层，那么晚上睡觉时就能舒服不少。等忙完这些后，肚子也早已饿得咕咕叫，于是他用锡纸裹好一个汉堡包，直接架在炭火上加热，焦香的饼皮让这份简单的餐食变得格外美味。考虑到屋内温度上升，屋顶上的积雪必然会融化，因此还需在内部加装一层防水保温棉垫。同时，大床旁边的墙体也不容忽视，它不仅能防止泥渣掉落，还能进一步隔离土层散发出的潮气。那么最后就只差一扇坚固的大门了。姆斯亚将目光投向捡来的那台旧冰箱，先把特意从家里带来的切割机组装起来，然后仔细清理下冰箱背面的铁皮，使其成为一个简易的进出口。在安装的时候，先在土墙门框上做好宽度标记，再对其边缘进行修整即可。待冰箱能完美卡入进出口时，再用一些碎泥块填补底部的缝隙，防止寒风趁机钻入。紧接着，姆斯亚将剩余的保温棉垫再次用于室内的精细处理，主要在进出口以及未覆盖到位的土墙处定设一圈，既让整间小屋看起来更整洁，也能将壁炉散出的热量牢牢锁在室内。那么眼下已经完全满足拎包入住的条件了。姆斯亚先在土床上铺了一层棉垫，再添上一张厚实的睡袋，今晚必定能睡个安稳觉。而一节带枝杈的枯木配上2块圆形木板，就得到了一张吃饭的桌子。姆斯亚将大门一关，便正式开启了温馨的晚餐时光。他先用易拉罐给2个肉饼简单塑形，再分别打入公鸡蛋，最后用锡纸当锅盖把平底锅密封好，这样食材才能熟得更快。而且他在等待期间也没有闲着，一大杯冰镇饮料摆放出来，准备用来解腻。待肉香味渐渐散出时，他又往里加了几块芝士片继续加热，融化后的芝士直接裹在肉末上，能让口感更加醇厚。
不多时，浓郁的奶香混合着肉香，便填满了整间小屋。这种芝士带有微咸的口感，恰好能中和肉末的油腻。吃完后，或许是觉得还不够尽兴，他又将2颗洋葱去皮掏空内部备用，随后把剩余的2块肉饼放入平底锅炒熟，用芝士片在洋葱内打底，再把肉末倒入其中，最后用培根仔细包裹住洋葱，放进壁炉架子里继续烤熟。不得不说，姆斯亚的房子建得不咋地，但在吃这方面绝对是个行家，连体重直奔250也丝毫不在意。饱餐一顿后，天色已暗，身体的疲惫让他沾床就昏睡了过去。